小满一人凝视着外面，我也不知道他看见了什么东西，但是他就一直死盯着外面。你说看见啥了呢？你在发出什么声音啊？什么声音啊？你在装牛吗？饶小满，在装牛吗？你装牛吗？我爱你，跟爸爸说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好吧。